你好，欢迎收看5月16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109年国中会考在16、17号两天举行，花莲县政府采取高规格的防疫措施。县长徐正伟特别来到了花莲高中考场，了解整个考场的管制进出动线，还有体温量测站以及酒精手部消毒，要落实考生戴口罩等措施。109年国民教育会考在5月16号、17号两天举行。花莲考场今年报名总计人数为2999人，分别在花莲高中、花莲女中、光复三公及玉里高中等4所高中所设置的北中南考区应试，市场数共计88间教室，因应考试人潮，花莲政府朝高规格的防疫措施，除了考场会管制进出动线，并在考场校门口入口均设置体温量检测，安排人员测量以及提供酒精手部消毒。考生进入考场的时候也必须戴上口罩，出示考试证才可以入场。教育处长吕玉仁、花莲高中校长张满福陪同县长许正伟来了解考生入场的动线，细细说明整个会场的规划实施。为了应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，若考生耳温达摄氏37.5度，耳温达到38度，即安排到第二备用室场应考。每间备用室场最多容量5名发烧或严重呼吸道疾病的考生。服务在备用室场的监视人员也会同时备有基础防护。花莲县环保局防疫消毒大队也针对4所考场学校，预先进行考场的周边环境消毒，并且提供次氯酸水，加强市场以及休息区内消毒作业。由于今年不开放考生家长陪考，由各个国中成立考生服务队，协助考生各项应试服务。现在徐中也感谢花莲高中、花莲女中、光复三公以及玉里高中等校，规划妥当考场的环境，让考生能够安心应试考出好成绩，并且感谢教育会考试事务人员、各个国中考生服务队、校长以及教师们的辛劳，也期许考生能够以平常心应考。为了降低群聚感染，应试期间各考场皆开冷气以及立扇，并维持市场后门、前门的开启及所有窗户皆留10公分缝隙，以保持良好通风。为了避免开窗噪音，国中会考取消音听测验，改由阅读为主。吕仁呼吁考生从容应考，全力以赴，并且确实遵守考场的规则。花莲政府教育处也将特别为每位考生每日准备1瓶饮用水来补充水分，期盼发挥实力，缔造佳绩。国中教育考会第一天上午考社会科、数学科，下午考国文科以及写作测验，第二天考自然科以及英文阅读。花莲考区109年国中教育会考会是由花莲高中担任主任学校。主任委员张满福校长特别提醒考生，在考试期间，在市场内应全程戴口罩。监视委员核对身份时，需要暂时拉下或是脱下口罩，可辨识程度。查验身份之后再戴回，不配合则可依109年国民教育会考违规处理要点第12点，该科不以积分列等级或积分。记者邱永华报道。